爸，嘿，嘿，巨大的惊喜啊！哎呀，还看见没？哎呦喂，我有半天没看见我儿子了啊！在这儿碰见了吧？好，太好了啊！一等人，终身孝子，两件事，读书耕田，其实说的就是本分两个字，啊，这就可能也就所谓的家规吧。我父亲呢？ 老警察啊，印象很深。那会儿，哎，有人求了我父亲去办事儿，人家呢就是一次一次的到家里来，给送东西、买什么，啊，每回都是铁着脸就给人说回去。还有一个什么人也是，啊，求我爸爸来办事儿，印象很深。送的这个水果，当时我父亲不在家，就在那儿摆着，我妈也是告诉我这不能动，这不是咱们的，一直等到，好像我父亲回来，那个苹果都烂了。 原样买了一份，跟那一样的，带着这份烂的两份给人送回去，就是烂的那份也拿回去了。就告诉你啊，这是您拿的那份，现在烂了，我由于出差在外刚回来啊，然后给您补了一份好的，给您送过来。老太太呢？老太太那是人民教师啊，你想啊，天天课堂上跟孩子上课，这个跟家里也差不多，所以说就是一个很单纯的、很稳定的，很简单的这么一个家庭。 对我们的管教没有管教，啊，就是有样学样呗。这东西它不是说是我父亲传授给我的。然后小的时候我跟我父亲也不在一块生活，我跟爷爷奶奶在一块儿，我姑姑，然后这个爷爷奶奶呀，基本上都是咱们这个，用他们话来讲都叫铁饭碗。所以他们可能是稍微的保守一点，无论是说话还是办事儿，什么话都不嫌太满。反正我一直觉得这东西，。 我们这个师徒或者父子关系之间，其实言传的倒不多，更多的是身教，啊，就是和他们在一块相处。你看他们平时说话办事儿啊，就是对别人该怎么样。我们小的时候，在师傅身边，师傅这么干了，我们看见了，我们也这么干了；师哥这么干了，我们看见了，我们也这么干了。您往心里去了，没人教，你也守着规矩，这个就是传承啊。 我师傅啊，对我师傅的父亲规矩就很，就是很大很严。我师傅对我师傅的父亲说话都是我师傅站着，要跟长辈说话呀，我们都是呛着半拉舌。我这欠着还真是这样。一开始我对于就是说家里这些规矩呢，因为首先在爷爷奶奶那儿吧，爷爷奶奶隔辈儿人嘛，对，特别疼，特别宠。那肯定的，肯定很多事情吧，反正得过且过，哎，纵容孩子怎么着，哎呀，行了，你跟孩子置什么气呀？对，跟孩子较什么劲啊，是吧？他这会儿不明白，长大就明白了。是。但其实呢，没有人教，长大怎么能明白呢？对，要么就是家里人教，要么就是外边人打，反正得有一个能让你明白的。对对对。
说出去你就干不了这事儿。刚进德云社的时候，那会儿麒麟还小呢，那会儿我们觉得家里规矩很大，大在哪儿呢？不是大在我们身上，是大在麒麟身上。哦，是大在他呢。嗯，家里边桌子上放的所有的吃的我们都可以随便吃，但是麒麟规矩就特大，他吃之前他得问爸爸，这个我能吃吗？亲儿子反而要问，对，更严格一些。我家也是在吃这方面上非常的看重。对啊，包括出去吃饭什么的，这菜上来先给谁，谁先动筷，主位谁做，啊，是吧？谁动完筷子谁才能夹，这些东西我觉得我也不用再给大伙去讲这些东西，因为这约定俗成，那么很多这不用说是老先生，可能中年呀，或者说往上，咱都遵循这老理儿啊，所以在我们家这些东西也一直是都有这东西存在。18岁之后呢，已经成年了，我就告诉他了，就什么也不管了。包括他接戏啊，接栏目啊，做综艺，无论什么工作，就是你觉得合适你就去，露多的脸现多的眼也是你自己的问题，我们也不参与了。所以到现在啊，我觉得还不错啊，最起码来说人设很稳定。对啊，
长大以后他跟我谈过好几次，无论你做出什么样的选择，无论你怎么怎么样，哪怕说我看出来你这个选择是不正确的，或者说我认为这不是最优解，但是你仍坚持这么做，那爸爸也支持你。就这些个规矩，其实在我开始说相声的时候，就十年前的时候，郭老师就已经对我教育很多了。嗯，包括在之前，我第一次登台之前就有过很多这方面的嘱托。所以呢，重要的还是调整心态，自己知道自己怎么想，别被别人带着走就行。大林有自己的思想，啊，有自己的想法，而且认准了一件事情，他能够坚持。再加上刚才咱们说的他的基础的这种哈、善良啊，这种本质，错不了，错不了。而且呢，他出生在这种家庭，啊，对于他从事这个事业来讲是有帮助的，啊，所以他对于他自己事业方面的路径和理解走向各个方面，他给自己规划得很正确，这个是从小能看出来的。现在的郭老师还是温和了许多，郭老师现在就是一个大家眼中的一个中老年男子了，非常的岁月静好了现在，然后各种的心态现在郭老师也非常的平和对，按现在时髦话讲佛系了对，反正我们觉得现在日常相处来说其实已经非常非常的不像过去了，因为过去小的时候嘛，通常尤其对他这个接触也少，跟爷爷奶奶长大，我十二三才来北京，十五六正式说相声，才跟他天天生活在一块儿。之前那会儿是原因是因为不在一块儿相处啊，有陌生感，对，才有距离感，啊，后来每天朝夕相处，每天就都摸清楚了对方是什么意思了，对，然后再加上后来长大之后，确实是在这个行业里头都有自己的想法以及都有自己的方向，所以再往后我觉得我们就这个平时相处的这个关系其实就越来越像是所谓朋友了。每个国家的文化不一样，人外国人呢，爸爸儿子搂了一块，儿子我爱你，哎，我就如何如何的啊，人家很自然，咱们这儿爷俩说这个爷俩都得臊得不行不行的啊。是，但是呢，不是说不说这个字儿他就没有这个爱。你比如说郭麒麟从三月份出去做节目拍戏，啊，这到现在今天开看见，很想啊，想我也说不出那个口来，但是我有时候我可以跟媒体们说，我可以在节目里边提，哎呀，我跟想的。我有仨月六个月没看他了啊，就表现方式是不一样的。是十月几号回来？我是大概三号四号这边就杀青了啊。三号四号行，你回北京之后回家住些日子啊，你妈也想你了。你也在家吗？在家呢，或许等着后边的事儿什么的。抖音